今天要来看小朋友的奇葩变装影片，听说他们很厉害，很会变哦。马上开始。妹妹很凶哎，又要拿苍蝇拍去打谁？干什么啊？而且我觉得她的美颜调得非常非常的大，有点假面感。她好土哦，丑死了！怎么会有这样的人？垃圾！呜呼 ！OK。我有点怕怕，我真的不敢欺负你，你真的。变装有变跟没变是一样的哎，真的是，不要给我换套衣服，就在那边假装自己很厉害哦。哦，哦，哎，这个妹妹变装有可爱到哎，惊讶，好棒哦，这个妹妹，这个长那么丑。恶心。OK， 内心戏非常的足够哦。什么？变完了吗？什么意思？又内心戏一波吗？什么？没了？妹妹呀、啊，这个不叫变装吧？你这内心戏，我直接给你300分呢！你浪费我超多时间。不过我知道这个变装哦，期待。妹妹最后那个，然后很嗨摇起来的感觉，我觉得很棒哎，这个还可以啦，就是要嗨啊。妹妹，你根本没有变呢！你这样子，然后变这样子吗 ？OK， 终于有男的喽！这换一件外套这样吗？哦，这个妹妹可爱哦！哦，厉害！她给我这样哎，这样哎，很厉害哎！这个妹妹有合格，她变装变得非常美丽，100分。请问有变吗？变装没有露脸的。他真的是给我变装哎，他理解的真的是没有错哎。你爱美女，我不配。你是我的形象的例子，不对位。头发有点飘散，身材没有她好，没关系啊，我们下一位。妹妹，你变得还不错，我原本要夸奖你的，但你后面那个太多了。就是同样的 BGM。你是我的形象，跟你一直不对位，头发有点飘散，身材没有她好，没关系啊，我们下一位。멍해라는듯그자야네가보고싶어나의속마음에我看了什么东西？湿湿黑化变装。哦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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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哦很会撩头发，很贵耶，这很贵耶，这个还行啦，只是它滤镜开有点大，妹妹瘦脸开小一点就会比较漂亮，好不好？这个变装还是很到位的。这什么意思？不懂。好，蛮可爱的啦，最后弟弟还有 ending pose， 很可爱哦。丑死了，是我啊，班长。班
班长不想要理你，妹妹不要闹了，你不要以为班长会喜欢你这种吧，不行呢，不要闹。妹妹，先不要。哦，古装哦。妹妹，你最后是在大便吗？是在大便吗？一样，最后跟大家分享一下我最近的心情，就是天气有点微冷，就会很想睡觉。你们麻烦多穿点衣服，保暖好不好？爱你们，抱一个好不好？抱一个。OK， 很感谢大家都在帮我冲订阅，现在已经90,000了，大家抽十万，点下去了，拜托。